走进现实生活，讲述离奇故事。大家好，我是小陈，欢迎观看陈峰故事。城管局王局长刚刚从市里开完会，立马召集各城管队长来小会议室，传达上级有关文明城市验收的精神。王局长先清了清嗓子，然后严肃地说：这次是省文明城市验收小组对我市进行的第一次验收，关系重大，希望你们每个人对自己辖区的乱摆乱站、乱停乱放等问题进行集中整治，3天内必须整治到位。如果哪个环节出了问题，我让你吃不了兜着走。张队长的辖区是南部行街和北部行街，那里一直是治理的难点。南部行街虽然没啥摊位，都是一个接一个的门面房，但汽车、老头乐电瓶车什么的随意开进开出，搞得根本不像步行街。而北部行街的问题最大，地上是乱七八糟的摊位，沿街店铺大多是小吃店、煤炉、鼓风机、饭桌什么的，都延伸到街面上。接到局长的指令，张队长立即带领4名城管队员来到一直以脏乱差著称的北部行街。他们首先来到一个修鞋的摊位前，修鞋的师傅是一位年近70的老者，他正戴着老花镜，在认真地给一位顾客贴鞋底。看到城管队员到来，他不动声色，继续干着手里的活。这里不允许摆摊，今天必须把自己摊位上所有的东西全部搬走，否则明天早上一律没收。张队长对着老人喊道：我在这里摆摊几十年了，这么多东西搬哪里去？怎么搬？老人漫不经心地说：搬哪里去？怎么搬？要我教你吗？张队长显得有些恼火了，一旁的几个队员也拳头紧握，随时准备动手。为什么不许摆摊？总得给我个理由吧。老人似乎并没有被他们的气势唬住。废什么话？省级文明城市验收，你看看你摊位什么样子，破破落落的，简直就是城市牛皮癣。一旁的城管队员李勇嗓子高了起来，老人脸上露出了一丝鄙夷的笑。文明城市里的百姓就不要生活了吗？老东西，还讲起道理来了，你说到底搬不搬？李勇一把揪住老人的后领，想将老人从坐着的凳子上拉起来。请你别动手。老人转过头，愤怒地对李勇说：我动手怎么了？对你这种老顽固，就是要动手。李勇嚣张地说：你再敢跟我动手，我让你爬着来向我道歉。老人的声音也高了起来：爬着向你道歉，想得好美，我让你先爬着来求我别弄死你。李勇将老人猛然推倒在地上，一旁的几个城管队员连忙上来对老人拳打脚踢，老人疼得在地上打滚，嘴里一个劲地让他们住手。可李勇边打边狂笑着对他说：老东西，快爬呀，爬了我就住手。好了，别打了，给他个教训，弄出人命可不好。张队长终于发话，几位城管队员也终于停止了殴打，然后扬长而去。看眼老人躺在地上起不来，围观者中有人想扶起老人，可老人一个劲地喊疼，大家都说不能乱动。有人提议老人给家属打个电话，老人于是忍着疼痛从口袋里摸出一部老人机，按了个键，那边电话很快接通了。贱啊，我被一帮畜生打了，你快来。1刻钟后，一辆黑色轿车从主干道绕到步行街。当人们看到从车上下来的人时，顿时惊呆了。当时下车的是2个人，其中一个是每日出现在电视里的一把手韩书记，另一个戴着一副眼镜，高高的个子，白白净净的，看起来职位也不低。原来戴眼镜的正是修鞋老人的儿子丁健，他是市纪委书记，
那天正陪同韩书记在一家单位调研，听到父亲被打，本想一个人赶来处理问题，没想到韩书记坚决要来看看，于是2个人一起来到了现场。丁健看到躺在地上的老人，连忙蹲下来问他怎么样了，得知他胸前疼得厉害，忙拨打120急救电话。韩书记脸色铁青，向周围群众询问事情的经过，群众一致高喊：城管打人了！韩书记立即拨打城管局局长的电话，让他马上来现场。一会儿功夫，120赶来，将老人拉去医院。纪委书记丁健随车去了医院，市委书记韩书记和司机则待在现场，等待城管局王局长的到来。王局长接到韩书记让他速来北部行街的电话，就猜到大事不妙，连忙打电话给负责那一片的张队长，得知城管队员李勇带头打伤了一位休鞋老人。他在电话里将张队长臭骂了一通，然后要求他立即赶赴现场，并要他对韩书记一口咬定打人的全是临时工，千万不能说是有正式编制人员。王局长见到韩书记的第一句话是：韩书记，我已了解了情况，这些摊主太难对付了，他们坚决不执行城管队员的命令，还出言不逊，我们的临时工素质也比较差，拉拉扯扯的，于是发生了点肢体冲突。你了解个屁！你知道他们打的是谁？韩书记冲王局长怒眼圆睁。谁？王局长战战兢兢地问道。纪委丁书记的老父亲。这帮畜生真是瞎了眼了，韩书记说。王局长一听此话，委实吓得不轻。据知情人士透露，前不久市纪委收到大量举报他收受巨额贿赂、为违建大开绿灯的信件。纪委之所以一直压着没有查办，是因为王局长上面有人，如果这次惹毛了丁书记，他一定会死得很惨。可王局长依然不太相信老人的身份，堂堂的纪委书记，权力无限大，市里大小领导没有不买账他的，他怎么可能让自己的老父亲在街头帮别人修鞋，而且一修就是几十年？但不管怎么说，韩书记都说了，一定不可能有假。他眼下要过的关，不是街头乱摆乱站、乱停乱放，而是怎样让丁书记放过他。韩书记、张局长，你们好，都是我的辖区惹的事，给2位领导添麻烦了，都是几个临时工干的，我们一定回去严肃处理。匆匆赶来的张队长连忙在2位领导面前检讨自己。回去吧，将事情的详细经过写下来，处理过程和结果一并向我汇报，其余的你们自己看着办吧。稍一停顿，韩书记接着说，文明城市验收关系重大，该整治的照样要整治，但千万不能再出这种打人的事，一定，我们回去就写，立即处理。王局长如获大赦，带着点头哈腰的张队长离开了。再说医院里的情况，经检查，老人3根肋骨被打成骨折，还有多处软组织挫伤，需住院观察，即使不手术，也要卧床休息3个月。丁健书记眼看自己的老父亲被人打成这样，心痛得滴血。他过去上大学的钱都是老父亲一针一线修鞋挣得的。他工作以后，希望老父亲不要再修鞋了，每天日晒风吹的，也挣不了几个钱。可倔强的老父亲就是不同意。他说，他也干不了别的，现在还能动，为自己挣点养老钱，以后也能减轻儿子的负担，拗不过父亲。后来他也没再阻挠，没想到让老父亲这次受到这样非人的折磨，他在心里发誓，一定要让施暴者受到严惩。正在这时，丁书记手机响了起来，
一看是城管局王局长的，他按下了接听键。丁书记吗？真的没想到，那帮畜生竟然把你老父亲打了。那帮畜生都是从联防队招来的临时工，我一定把他们全开了。我马上带全体城管队长去医院看望老人家，亲自向老人家赔礼道歉。不必来了，你只要把临时工的名单发给我就行。丁书记冷冰冰地说，名单肯定会给你，该处罚的我们绝不手软，但道歉肯定还是需要的。我再说一遍，不需要你来，你来了我也不见。想想你做过哪些事了。丁书记撂下一句话，按掉了手机通话键。丁书记的这句话令王局长吓得不轻，他自知自己身上问题严重，但打人这件事又不是自己指使的，怎么说也不该将仇记到自己头上。但话说到这份上，硬是带人去医院也不合适，他就打消了这个念头。王局长早就知道丁书记平时油盐不进，送礼根本送不上，自己这次真的麻烦大了。王局长到底做过什么事，他自然十分明白。在城管局长这个位置上，他的权力说大不大，可说小也不小。就拿拆除违建来说，什么是违建？需要不需要拆除？何时拆除？这一切都是弹性的，全看他局长怎么说了。此外，在城中心地段收取保护费，向小摊小贩收取便民服务费等等，就更是家常便饭了。那些违建的主人总是千方百计和他拉好关系，不但钞票大把大把的送，还经常请他去一些高档娱乐场所消费。而王局长也不会自己一个人独吞这些好处，上面的人也从中分了不少。所以这么多年下来，尽管举报无数，却一直没人真正惹过他。王局长左思右想，想不出一个保全自己的好方法。现在唯一能做的就是加大对打人者的处罚力度。张队长已经向他详细汇报了事情的经过。他知道李勇是带头打人者，但李勇是万万动不得的，因为李勇是市委办杨秘书的小舅子。一直以来，王局长要李勇的关系来联络上面的人，得罪了杨秘书，那可不是小事。王局长想，唯有将责任全部推给临时工，才能保全李勇。可今天去的几个城管队员偏偏全是正式工，看来必须要找几个人顶包了。丁书记电话里要求他将打人者的名单发给他，他又将任务下达给了张队长，要求他务必找到顶包者，跟他们说清楚，让他们承认自己动手打人了，表面上开除并处罚金，私下里给他们补偿并保留工作。这边还在手忙脚乱地想着应对措施，那边纪委书记看看自己可怜的老父亲，已经无法继续忍耐下去。他给纪委监察室主任打电话，希望通知相关人员做好相关材料，一定要严查城管局王某某。第二天一早，城管局王某某被2名纪委工作人员带走，协助调查相关违法违纪事件。虽然找王某某谈话期间，上面有人打招呼，但因查实了相关犯罪事实，谁也不敢包庇。王某某又被移交检察院处理。最终，王某某因巨额受贿以及为违法建筑充当保护伞被双开，并被判处有期徒刑10年。看到昔日嚣张的王某某终于成为阶下囚，丁书记终于长吁了一口气。感谢大家的观看，欢迎大家在下方评论区讨论。如果你喜欢这类故事，记得点击订阅陈峰故事，并分享给更多的人，这会对我帮助很大。再次感谢大家的观看。